好的，欢迎大家。我们今天的话题是糖尿病啊，糖尿病的一些基本知识啊。那我们现在开始，还有一些伙伴在继续陆续的上线，欢迎大家。那么糖尿病呢，是一个可以说是一个富贵病啊，就是现代的生活方式、现代的饮食、现代的modern enough 充足的饮食使我们的血糖逐年的升高，那么这个血糖的这个疾病相关的病症并发症就越来越多，所以呢，在2019年截止呢，全球大约有4亿6300万糖尿病病人，那么到2035年将增加到5亿9200万，所以呢，这个糖尿病的这个群体是越来越庞大啊，五亿就相当于5亿9200万，整个美国的民众加起来翻2倍，就两个美国的整个人口，两个美国整个人口的人作为糖尿病，世界糖尿病的病人群体。那么糖尿病的种类呢？我们知道有糖尿一型糖尿病、二型糖尿病，还有呢就是妊娠糖尿病和其他的糖尿病。那么，我们知道一型糖尿病呢，主要是我们或者我们叫juvenile，就是与生俱来的，或者是后来有这个。因为基因或者是病毒引起的这种糖尿病的，主要是因为糖尿病胰岛细胞的凋亡和胰腺的一个功能的丧失造成的糖尿病的这个叫一型糖尿病，这个主要是与生俱来或者是基因或者这些这一类的问题。那么二型糖尿病呢，主要是跟生活方式，比如说食物啊，或者肥胖啊、缺乏运动啊等等方面的原因引起的，也就是后天获得的，可以说一型糖尿病呢，与先天和这个像遗传基因方面多有关系。那么妊娠糖尿病呢，主要是跟怀孕有关系。那么一般来讲呢，有10%的孕妇会得上这个妊娠糖尿病。这个10%中间又有2%到5%的孕妇会获得相当于是终身糖尿病，或者说会演变成后续的长期的糖尿病。那么糖尿病我们知道它影响到我们的眼睛，影响到我们的中枢神经系统，影响到我们的口腔的一个恶臭气味，就是糖尿病气味。还有呢，就是对我们的肠胃，对我们的尿道系统，比如说多尿、多饮、多尿，还有呢，对于我们的呼吸系统，刚才说的这个口腔的一个异味，然后呢，就糖尿病呢影响到我们的体重，我们的眼底方面，眼底会出血，或者是多食，就是我们的这个吃的特别多。多饮、多食、多尿，还有呢就是消瘦，所以我们叫糖尿病三多饮少这样一些问题。那么糖尿病它影响到我们的心脏，影响到我们的大脑，所以呢也会引起像老年痴呆、心脏病、脑梗、脑中风这一类的问题，那都是糖尿病的并发症。那么它影响到我们的身体的皮肤，下肢。比如说有这个严重的情况要截肢，这一类的问题，所以糖尿病的并发症是非常之多的。那么这个50%的心脏病发作的心脏病病人实际上是有糖尿病病史的。那么还有呢，就是这个对我们的肝脏和肾脏的损伤也是会越来越逐年的严重。那么糖尿病的这个治疗方面呢，一般来讲呢，就是我们可以自救，就是从运动、
健康合理的饮食啊，这肝排毒、保肝护肝、补肾啊，协调阴阳五行方面，再加上改善脑健康，这些呢都对我们糖尿病的啊自救有一些帮助了。那么从传统医学的药物方面呢，我们知道有什么阿胶双胍啊什么这样的一些传统的啊药物来治疗。啊，从自然疗法方面呢，当然就有我们有涉及到这些天然食品营养素的补充。那么啊，我们想了解这个糖尿病的一个起因呢，我们还必须得要去了解一下糖尿病在我们的五行中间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概念。我们经常讲到这个阴阳五行，我们就是心肝脾肺肾啊，其实这几个系统中呢，糖尿病的啊，起因呢，跟一个是跟啊肝脏是有最大的关系，然后当然跟我们的肾脏以及跟我们的胰腺脾啊胰腺和消化道系统都有非常大的关系，所以他们互相之间的这五行之间，他们是啊相克相生相克啊，所以呢啊这些器官他们之间的协调功能啊。我们一定要给它协调好，那么对于糖尿病的控制才会有啊比较大的帮助。那么从啊糖尿病的根源啊，我们讲的跟肝脏有关系，是因为肝脏呢是我们身体的，我们讲它是一个我们身体最大的一个化工厂。那么它呢是去把我们吃的啊碳水化合物和糖类的东西呢啊，它要把它转换成啊复合糖。放在肝脏里头去储存，就像我们一个很大的修水池或者一个水库啊，或者三峡大坝，那么你上游来的洪水呢，就是我们吃饭之后产生的洪水啊，猛虎下山，那么这个时候呢，肝脏我们会把它全部收集起来，用它压缩打包收集，然后呢等到下游的这个水位安全了而且需要灌溉的时候，我们三峡大坝才会按比例的安全的啊释放出啊，这个肝糖原，那么我们释放出来之后，它分解成单糖，最后啊跟胰岛素结合啊，在啊我们的细胞线粒体产生啊能量啊，这样呢供我们全身的一个能量的一个使用。所以当我们的肝脏充满了脂肪肝、肝囊肿、肝硬化、肝功能衰退啊、肝腹水、肝癌、肝肿瘤这样一些，或者叫血管瘤，很多这些。东西之后呢，那么肝脏的功能丧失，肝脏的功能衰退，那么就引起血糖调节控制的一个失调啊，那就会啊糖尿病的这个演变就，而且呢在肝脏啊丧失功能之后呢，我们胰腺的负担就越来越加重，胰腺的坏死的速度就加快啊，最后胰腺也会坏死，我们的细胞呢也变得越来越，我们叫胰岛素抵抗，它呢啊，在不断的高血糖的刺激下面，我们的细胞越来越不变得不敏感，细胞变得越来越不接受啊血糖的这个就胰岛素的一个信号，最后就变成啊细胞呢就不能啊利用血糖或胰岛素的一个结合，最后产生不了能量啊，细胞就衰亡凋亡。那么我们知道我们有一个 glycemic index， 就是叫增糖指数啊，我们的好多种食物里头呢它都带有一种我们叫增糖指数，这个增糖指数它有在网上能搜索到这样一个每一种食物它的一个增糖指数，就是说比如说大米是多少个增糖指数，所以这个啊，食物里头呢有进行分类，哪一些是含糖指数特别高的，哪一些是含糖指数特别低的。所以呢，我们在讲，比如说像一些青菜啊，什么芥蓝呐、什么这些苦瓜呀这一类东西，它是含糖很少，而且呢它还能控制血糖。那么这个有的像大米啊、面包啊、馒头啊，还有呢就是像这个冰激凌啊。这样东西它的这个升糖指数就特别高，所以你吃了之后很快的时间血糖就会升得特别高。
那么这个就是我们平常呢去了解一下我们的食物中哪一些含糖指数特别高。那么在食疗方面，我们还可以通过比如说苦瓜、洋葱、大蒜、甘蓝还有一些健康的脂肪，比如说像牛油果这个 flaxseed、pumpkin seed 就是叫南瓜籽啊，这些呢它们基本上都没有什么样的一些血糖的一些升高危险。还有像鳄梨，也就是我们说的 avocado 或者叫这个是叫中文翻成什么鳄梨哈，然后还有一些豆类，它们的含糖指数都比较低。还有呢，但是还有一些呢，就是像西红柿木瓜其实像kiwi 是猕猴桃，这些呢虽然甜比如说 kiwi 虽然甜，但是呢它并不是升糖指数太高的。那么还有椰子、坚果还有一些还有一些植物或者叫一些药材，它们的这个升糖指数也比较低还有鸡蛋是可以吃一些的，鸡蛋、奶酪有一些健康的油类，比如说像我们讲的亚麻籽coconut 椰子油还有呢 hemp 就是这个我们叫大麻的那个植物中提取的一种油，这个 hemp oil。 那我们从这个糖尿病最适合吃的一些水果是什么呢火龙果是可以吃一些的，但它有一点寒凉吧。那么苹果、橘子、木瓜、石榴、菠萝、苹果李子、草莓、黄瓜、芹菜、蘑菇、空心菜冬瓜、洋葱、苦瓜、南瓜、胡萝卜、山药、莴苣、花菜菜花、四季豆、豌豆、番茄、扁豆、这是什么那刚才不是豌豆，那个是豌豆、青椒、银耳、豆芽、黑木耳、紫菜、白萝卜、薏仁、藕和芋头，这些呢它的含糖指数都不高，所以呢比较可以食欲多吃一点那么哪些食物应该避免呢？就是高能量的，比如说伤肝的一些就是酒，高度的酒，那么它会伤肝，会抑制胰岛素的产生。那么还有一些特别过于辛辣的食品，比如说像伤阴的辛辣食品，辣椒羊肉韭菜这一类的。因为糖尿病的病人到后期一般都是阴虚了，所以他就会多饮，就要喝很多的水。所以呢，在一些伤阴的一些菜类呢，就尽量的少吃。那么还有更多避免要吃的食物，就是煮得很烂的稀粥这些都是过熟的食物。还有一些高胆固醇的食物，比如说螃蟹虾鱿鱼动物内脏脑这些含糖指数太高的水果，比如说荔枝葡萄，还有那个叫枣红枣之类的蜜枣，这些也是要避免的。当然这些我们说的软饮料，这些就是还有巧克力一些干果，就是比如说这个叫干水果还有当然是比较典型的就是像 ice cream 冰淇淋糖果这一类的都是要避免的。还有一些含热能特别高的，像榴莲、柿子、金桔、香蕉呢，糖尿病的病人要少吃一点。还有糯米就是 sticky rice 白面面、馒头、白米饭。从这个食物的架构上来讲呢，我们尽量的把这个我们叫碳水化合物压缩到5%到10%，也就是说你在吃饭的时候呢，尽量的避免吃一大碗米饭或者几个馒头把这个呢就吃到占你总的这个食物中的5%到10%就可以了。
那么从这个从蛋白类呢，我们可以增加到25%啊。另外呢，就是蔬菜、水果、蔬菜啊，健康的蔬菜或者多纤维的蔬菜啊，就啊和一些健康的啊脂类、脂肪类的可以增加一些，这个可以占比较大的比例，比如说50%到80%。所以这样一个结构呢，对糖尿病人控制血糖呢会比较有帮助。那么从食疗方面、药材方面呢，我们有像知母啊、黄芪啊、薏仁啊、山楂啊、山药啊、泽泻、枸杞子啊、乌梅、葛根、地黄、五味子、玄参、茯苓这一类的，可以作为我们啊从药材方面的配置可以去做。那么生命之泉呢，是我们的这个现在的明星产品啊，它是我们的明星。那么它呢是由加拿大卫生部批号8008-4596啊，只要取10滴，就相当于我们获得了1800个苹果的抗氧化能力。它的这个广谱抗氧化剂 7-HMR 这个木分素是高含量、高效率的这个抗氧化剂，它对我们的心脏、乳腺、前列腺、各种各样的炎症、一些细菌感染病毒，以及平常的一些更年期综合症和我们的体重控制以及血糖控制对我们的身体的各个方面都有很大的帮助。好的，我的分享先到这里，然后看看对话框里的牛油果。OK，谢谢，谢谢，谢谢。翻译成牛油果，大家都比较熟知一点啊。好的，那我们剩下的时间呢，留给大家再一起交流啊。我尽量的把大家的视频都打开，但是我不知道我有时候为什么打不开。Promote panelists，但是它不出来。Joanne、Mary。我们最近这个瑞内的叔叔的这个糖尿病的跟踪报道一直都非常的紧密的报道。那么从原有的血糖13点几，到后来控制到了现在的从5点多到现在4.9、4点几，然后呢这个叫西药呢从6粒的西药到现在降到了1到2颗西药。基本上慢慢的可以停服西药了，这才1、2个月、3个月不到的时间。那么这个是一个我们大家都一直在跟踪的一些案例哈，糖尿病的包括并发症，LST 分享过要截肢的人，最后他的这个因为血糖控制好了，所以呢他的恶化减缓，最后不用截肢了，所以这个我们现在的这个糖尿病的一些控制情况，现在越来越多的案例。当然，它对于糖尿病的并发症的预防和控制也是非常的好。所以大家呢，如果有这方面的或者其他方面的案例分享，欢迎大家多做贡献啊。好的，我把大家的话筒也打开了，视频有的能打开的我也打开了哈。Hello, Henry，你好，我是 Rene，哎，早上文丽，好。你好，你好。对，刚刚你说我这个，对，我这个 cousin，他很开心，然后对，因为他本来需要每一天都需要吃6颗的这个糖尿病的药嘛。然后现在他已经讲到才吃3克一天左右，对的。然后他的糖继续一直降低，所以我们是希望他可以再过，比如说1、2个礼拜，
也可以在捡到多一颗变了过后的一颗了，对了。还有刚刚好我在给你们看我一个东西是我的叔叔在马来西亚刚刚有发给我这个的照片不知道你们看到吗之前但是你们看到吗可以可以我的对对对这是我的叔叔的一个朋友这个朋友嘛他本来他有一个叫什么 lung sickness是他的肺吗 Henry 他的 lung 肺病对肺病哦肺病对对对然后反正嘛他的医生以前有让他买这个东西所以他可以吹进去嘛然后他多吹进去的时候会让他的这个肺希望可以一直进步嘛对不对但是他已经就很久然后都没有什么进步所以后来我再给你看一个照片呢、这个是哎不是这个等一下哎我是翻成错一个 photos 等一下对哦我是没办法可以翻成这个 video 对反正嘛他现在采用了这个生命之泉大概是三个礼拜了然后他说他已经把这个机器已经不再用了他说他可以已经可以呼吸的非常好非常好所以反正吧我的这个叔叔在马来西亚嘛一直有很多很多这种的新的故事啊然后他也很开心这个生命之泉可以帮到那么多的人啊对啊所以然后他最近也有一直有在多一些新的朋友进来跟我们以后可以一起在推广这个产品呢、啊OK， 谢谢了 ，Henry， 谢谢。好的，对，我们在这个马来西亚的提督 Winston， 现在呢有很多的伙伴在加入，然后再有这个应该是快到 LD1 了哈，所以他的、那个还有这个是另外一个在新加坡嘛，有一个人是他的一个人的爸爸摔倒。然后他的很严重嘛，你看他的皮肤是完全有打开，然后一直流血。后来他就一直把这个生命之泉嘛，滴到这个伤口的地方，然后大概一个礼拜嘛，天天擦。现在已经怎么讲，已经进步了非常多了，所以他也很开心。对的，所以想再分享多一个东西给你看看。谢谢啊，谢谢啦。好，谢谢。我们现在的这个生命之泉的应用范围越来越广泛，积累的案例也确实是越来越多所以这个一个神奇的产品，大家经常会问这种情况能不能用，那种情况能不能用。那我们这个生命之泉呢，因为它非常的安全，也是非常的容易使用，所以它因为它是液体状的，所以可以口服内服，也可以外用，直接涂抹在。那不像你要是一个胶囊或者一个什么丸子，你要把它弄来去外用的话，基本上就可能性很小。但是我们这个产品呢，确实是内服外用，什么都管了。那么这样的话，大家在平常推广的时候就比较容易得心应手的去推广。好的，看看大家还有什么可以和我们一起分享的。我们知道这个血糖控制呢，今天我们讲到的主要是跟我们的肝脏、跟我们的胰腺消化道系统的这些病变有关系。那么当血糖在控制的效果比较好的时候，实际上也是说明他们的肝的一个功能在恢复，比如说肝上的原有的一些脂肪，或者是脂肪肝、肝囊肿、肝硬化、肝上的一些问题、肝功能的衰退，在修复的时候，我们的血糖的控制就开始慢慢的就好起来了。所以呢，对于我们这个血糖的一个这个指标，不是一个简单的一个指标，那么它意味着我们不再恶化，就像我们上次乔玲玲分享的，
原来的轨迹是慢慢的越来越增高，那么在水牛生病之后治全之后，现在有应该有一年多的时间了，那么他的血糖指数 A1C 啊往下降，降到 6.0 以下 5.8 啊，这个就是一个逆转，这种逆转是意义非常的重大，因为原本是要去继续恶化，然后产生各种不同的并发症啊，污染我们的血液，但是呢当它的逆转到正常范围之后，说明我们的身体的各项指标和体内的各项的这些功能都会慢慢的恢复啊，当然我们要有一定的韧性和坚持力，这样才能够最终让我们的身体各个方面获得更多的惊喜。好的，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不方便说话的呢，也可以在 Q&A 或者是 Chat 里头，在我们的对话框里头给大家打出来，我们可以看得到啊。血糖控制不好呢，还会引起其他的，我们上次讲过五高啊，对于这个什么血脂啊、胆固醇啊，还有甘油三酯啊、血压都有可能会升高，所以这个血糖的控制，血糖可以说是不说万病之源吧，也是很多疾病的根源。我们的血糖控制好了就会解决很多的问题，血管的堵塞、血管的硬化。谢谢老师。嗯，我来说两句这个血糖和这个三高啊。这个血糖控制呢，其实要看我们的说明书，它强调的是糖尿病的并发症，这个是非常重要的。至于这个，因为糖尿病的并发症的危害要比这个血糖指数高。其实糖尿病的危害主要是在它的并发症，你像咱们最近这个出了这么多的新加坡的还有这个马来西亚的包括菲律宾的这个血糖，他们那边那什么截肢的都很多哈，这个其实我也挺惊讶的，我是知道糖尿病可以严重到截肢，但是我还真的在身边我是真的没见过，所以这些案例出来确实是很让人惊讶的，也说明这糖尿病的这个并发症哈真的是很要命的。所以生命之泉哈降糖有的时候因人而异，这是我讲句实话，就根据我的经验，有的人很快就降下来，两三个月降下来很多，但是有的人也时间很长的，甚至一年可能就看到一点变化，这都有可能。但是呢升高的基本上我们没有见过，就是说你吃了就长期食用生命之泉血糖还稳定的升高了，这个我们没有见过。这是一个这个糖尿病的并发症，这个为什么公司强调并发症，就是这个原因。然后这个我再说一下这个指数哈，指数呢刚才我说有的人很短时间降下去，因为糖尿病的病因有好多种，刚才赛志老师应该讲了，除了肝还有胰脏，可能还有其他的一些因素哈，每个人的病因不太一样，有的人是遗传的，有的人是非遗传的，就是后天的饮食引起的这个，所以这个降糖这方面每一个人的差异比较大，有的人就要时间很长。还有一个概念呢，就是说有的人觉得我吃生命之泉，有人觉得我吃六个月就已经够时间长，还有人觉得我吃十个月够时间长。其实啊是这样的，一年他觉得够时间长。但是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我原来在北京有一个比较年轻的人，他对他的调理这个身体，我认为哈，他有一个比较客观的认识。他说我这个毛病不是一朝一夕的，他说我觉得我能三年把它调整正常就不错了。
对吧？所以他现在还在一直坚持调整，确实是精神啊各方面都感觉到良好，而且他呢是拒绝加量啊，是这样的，所以这个所以有的朋友就是针对这个指标的时候，就是你要观察你的各种的症状，你的肾脏肾功能啊。这个什么像那些糖尿病并发症，你比如说有的人引起肾衰呀、啊、肾功能衰退呀、啊、像我们原来少妹那哥哥现在用了一年多了都很好，那原来的时候也是担心截肢，他的下肢就开始水肿，是因为第一他这个糖尿病并发症影响到肾功能。这个肾功能呢，第一个就是说肾功能不全，不健全，衰退了。另外一个，他还有尿糖，所以他尿的时候，还得血那个尿是有泡沫的，对吧？另外一个，他血液循环也不畅，他引起这个水肿，他就是血液回流有问题，所以脚呢一直是水肿。所以那些个截肢的人呢，其实也都是从这个状态开始发展到截肢这个状态的，但是他用生命之泉，我记得是用了10天，他10天用了一瓶，但是他跟我说的时候是13天，10天用了一瓶，肿就消了，而且现在的过了一年多了，而且他们都是非常坚定用这个产品，一年多了，说的我哥哥得亏就是有生命之泉，能够维持的。相当不错，至少原来的那个严重水肿啊这个状态都没有了，这一年都不错。这个糖尿病，其实我们就是首先你要观察那个并发症，并发症是它要命的因素哈。然后呢再观察这个血糖指数。我是给大家这么一个建议，而且呢有的时候你比如说有的人都30年二三十年的糖尿病，而且是遗传性的，那你就要更要关注这你对这并发症的控制，是吧，是这样的。而且我也有其他的另外一个朋友，就是20多年糖尿病一直有生命之泉，昨天晚上我还给他下了2单，他就是属于一个什么状态，就糖尿病病人可以到对，我想讲糖尿病人可以到什么的状态，就是他这个血糖呢就是稳定，但是他跟正常人还不一样，他还是偏高，但是他用生命之泉呢控制了他的所有的并发症，可以说生命之泉控制这个并发症可以说是非常有效的，就有效率非常高的哈。所以你平时看见他的话，你会觉得他比一般的人又70岁了，你会觉得他比一般的人身体还好，你跟他出去玩啊什么，他的体力啊精力啊各方面他基本上没有并发症的，所以是可以控制到这个状态的。至于有的人血糖降不下来，有一种情况你是绝对降不下血糖了，就是说你如果是你的胰腺受了损伤，你就变成了胰腺胰岛，胰腺里的内分泌细胞胰岛细胞都不工作了的话，那你这个身体就不分泌胰岛素，这个生命之泉是不能代替胰岛素的，所以你还是要依赖胰岛素，但是生命之泉仍然是可以控制各种各样的血管啊，这各种各样的并发症。所以你有糖尿病啊，这个有的人血糖指数可以很快降下来，即使降不下来的人他有他的这种原因，然后呢他也可以维持在一个相对相当好的一个健康状态。好，谢谢老师，我就讲这么多，你觉得呢？好，很好。我们这个确实是对糖尿病的并发症啊控制的非常非常的有效啊，其实这一点就够了啊。至于说血糖的多长时间之内控制的更好，这个是一个可以说更长久的一个目标吧。所以呢我们这个有时候短期内不要太过于在意这个血糖指数的升高或者降低啊，最终的目标我们就是要把我们肝脏的功能、肾脏的功能、我们胰腺的功能调节到一个比较好的水平就好了。所以呢
短期内的这个指数的波动不是我们最终的注意目标，而是长久的身体的一个保养。所以我们把这个生命之泉当做我们的一个叫日常生活中的一个护一个保叫什么护身符，就带着身边。让我们有这个不就有的人带着都在喝酒的时候先提前吸他一两管，这样在短期内他对这个肝脏的一个保护和调节都可以帮助我们多能够喝一点酒。当然你不要喝醉了哈，所以这个生命之泉呢，在我们平常日常生活中随时带着，你比如说被蚊虫叮咬了可以马上给涂上，这样呢它可以帮助这个控制这个痒啊和炎症啊，或者是抓伤你要是烫伤了或者烧伤了，或者是被太阳晒伤了，马上涂上生命之泉对你也帮助。所以呢我们平常最好把它带在我们的钱包里，带在我们的车里我们的这个床头柜上床头的睡觉的地方吃饭的餐桌上都摆上，这样随时随地的可以一个是伸手就能用得上，而且也不会忘记一天多次经常使用，对我们大家的身体会有更多的惊喜可以发现。还有没有人分享啊？对，看看大家有没有新的什么进展。我问你们，因为我给你们时间让你们分享哈，你们不分享的话，那我又要分享了。这个生命之泉，这都是随身带的，这个也是我随身带的，这个喷雾哈，这个喷雾呢本身是可以，你们看哈，这个本身是可以。他自己喷的脸上都没有问题，而且对皮肤只有好处没有坏处。然后呢上一次我去张医师的家里，我上次Zoom给大家分享了但是我今天还要多一点，他是他这个腿迎面骨这个地方，就是割草的时候让那个割草机碰了，然后伤口还不小的，然后他不知道这个生命之泉能外用，但是他有这个，他就直接把它喷到那个伤口上，很快也收口的。这是这个，所以我们这个喷雾跟外边那个酒精的消毒液完全不一样的，你不要以为是一样的东西。另外我今天想讲的呢不是说这些，而是说我上次不是说把生命之泉放一点水，就这空瓶放水再放生命之泉，你可以也可以喷脸吗？所以有人就说没有瓶，就昨天有人就说他说这个瓶就比较不错，这个瓶就不错，所以我们喷雾这个瓶就可以用。你这个喷雾用完了之后你都不用洗的，就是这个喷雾对脸没有坏处，所以你就直接灌上水然后再放多少生命之泉你自己酌量放，反正你放多了愿意放多放多一点就自己感受。然后你可以下边这个用法是我老公用嘛，他就是用这个瓶子装了水然后再放上生命之泉。然后他怎么用呢？男同胞他不抹护肤品，他不愿意抹护肤品，他觉得反正他觉得太女性化，但是这个东西他能喷到脸上，他喷到脸上还是其次的，就是然后他会分喷那个男的头发短嘛，所以他平时以前用一种就是就护理头发的那个东西哈，他现在就直接喷这个，他直接喷到头发上哈，直接可以喷到头皮上按摩，然后他还可以直接喷到头发上，就是打理这个头发，反正是他就是这么用的。昨天我跟他说，他说我现在喷头就用这个，我就不用再去买那个像那个啫喱啊什么那些东西。反正他现在目前是这样，我觉得这个生命之泉是非常非常的方便，你拿在手上你哪里都能用，而且高低温都不怕就是你而且你有紧急的情况的下也都可以，它都可以派上用场，包括我们这个喷雾在内都是这我们公司这个产品就有这个特点，大家应该在脑海里有这么一个打下一个烙印，就是说我们不管是在家还是出户外，
这些东西对我们有里里外外的这个保护作用哈。好的。啊，我们昨天有一个，就是昨天加了一个 VIP， 还没有升级，马上升级。昨天我们聊了5个小时，那是也是以前其他品牌非常贵的品牌，台湾那些品牌，用了好多年的，对这一行，又有经验又有成见的那么一个人，但是呢，现在对这个生命之泉，他也能感觉到跟其他保健品的不同。所以为什么我们做生命之泉的一个秘诀，就是你不要把它做成保健品，跟其他外边的保健品一样，就是这个市场上又多了这么一个保健品，你这样做哈，你会把自己淹没在那个保健品那堆里，这个不是那么简单的一个保健品的东西，就是你要把这个区别做出来。这个韩梅老师提到这个伙伴呢，他是做陈燕，做了超22年，所以也很贵的，很贵，200美金一，还有多少一盒那个千禧泉，所以非常贵的啊。但是现在发现我们这个产品居然这么便宜，非常的，他这是他最突出认可的一个方面。产品的我们大家都假设产品好，但是我们这个价格真的是他们若干分之一。这样的，所以呢，确实是非常非常好。那么我们也比较容易。他本来这个人呢，就是说他是要给我们介绍其他的品牌，但是呢，最后被我们反介绍了。所以现在确实是一个我们的还是很有竞争优势的啊。大家呢这方面会需要有更多的信心。我们看见美女高伊娃，你不知道有没有什么，现在有没有什么更新的见证？如果有愿意跟我们分享的，或者有什么新的见证也欢迎你参与。谢谢亨瑞。哎，伊娃。我呢，就是我来听我当听众来，对啊，来参加大家的分享，很好啊。我刚才听了一点，迟到了，因为有其他另外一个直播在那个刚才在分享，所以我就先了解。但是我一直都是这个产品的受益者啊，我一直都在坚持着，每天都有服用这个。我相信呢，这个是真的是非常好的，因为最起码。我曾经是我是甲状腺手术过，然后呢那医生呢就是说现在把量减少了。我觉得很多人是好像在增加那个，因为每天会服用早上会服用一粒那个甲状腺素吧，那个那每天服用，结果呢我就在5月份的时候，医生，因为其实要按道理是去年应该看医生，这个，但是我去年把这个 appointment 给忘记了。那appointment 其实也真的不好意思讲的语无伦次appointment 其实没有忘记，而是我忘记了什么去做那个就是 B 超啊、抽血啊、检查，因为疫情嘛，什么都关了，所以当时我就没有把这个事情放在心上。哎，等我看医生的时候，结果医生说我没有报告怎么看他了，所以他就 reschedule 了一个 appointment， 所以我就今年的4月份去做 B 超什么，然后到了5月份看医生，5月初的时候医生就感觉说好像我这个药又要降，就是药量要降低，所以我现在就是不是每天都服用一粒，我是他帮我是有一天，就是他说7天里面有一天可以降到一半，或者说可以不吃，他看看效果如何。我也正在这几天正在想，我就问医生，可能要问一下到底我接下来他让我再去做一次检查，就看一下这些有没有用，我都最好这个能够帮到我，然后让我可以脱离那个虽然是很小片的那个也不贵那个甲状腺素嘛，但我觉得怎么样我都得每天早上都得记得要吃那个药，一颗小粒的药，我能够真的慢慢的看吧，就是如果生命之泉能够帮我彻底的解决了，我觉得脱离了那个多好啊。
因为毕竟我们是这个生命之泉是健康的嘛，对不对？是营养品嘛，并且个体就是让我们改善各种的亚健康，所以我正在期待着这个结果出来哈。那谢谢各位老师的分享，我继续听哈，继续了解，谢谢。您好，您这个是甲减应该是吧？我是甲状腺结节，然后当时就动了手术，是在15年的3月份动了手术，那我是把整个甲状腺都拿掉了。哦，这样的。对对，整个甲状腺都拿掉了，所以就等于甲状腺功能没有了是吧，所以他就得靠一个甲状腺素来就是来就是提供这些吧。哦，那个这个，那你这个应该跟刚才说的糖尿病并发症是一样的，因为你这个甲状腺全部都切除了的话，你还是一定程度要依赖这个补充这个甲状腺素的，就跟糖尿病，比如说有的人糖尿病他不分泌胰岛素的话，他必须要依赖一些胰岛素的。但是呢，生命之泉是可以保障你在身体总体各个方面，肝脾肾这方面的健康。嗯，是的，只是医生现在就觉得感觉是，哎，我好像各方面都挺好的，他是建议说是否把我的量再减少，我的量已经很低了，就是100那个毫克了嘛，是原来是已经原来对有增加，我看我身边有一些朋友他都吃到了更高的，他有的都比我更晚动手术的，那我就觉得，哎，医生有建议这个降低是不是跟我们的每天的服用生命之泉有关系呢，所以现在也是期待着就是能够量降下来，或者说就少吃几天，就是没有按七天那个吃，我觉得我都已经很开心了，最起码生命之泉对我非常有帮助嘛，对不对？嗯，是。嗯，谢谢啊，谢谢。他这个甲状腺结节的切除呢，连这个整个甲状腺体切除之后呢，那我们的身体它不再分泌甲状腺素，所以呢，我们必须补充甲状腺素。所以你在就是说你不可能完全不吃药，那但是呢，因为你的身体在生命之泉的这个帮助下面，它的其他的方面的功能都保持的比较完整。那么这样它对这个甲状腺素的依赖性呢就减低了，所以你可以慢慢的减一些量，但是不可能完全停服这些甲状腺素但是呢，因为它帮你把身体的其他方面的功能，比如说肝肾脾的这些功能都维持比较好，这样呢就是这个甲状腺素的这个变化呢对你的身体带来的负面的影响就比较少，所以这样这就是为什么你的这个甲状腺素的这个药物的使用可以减一些量，但是要想完全减去是不太可能的，所以呢就是维持一个身体其他方面的一个正常运转，这样就已经非常的好了。嗯，谢谢你的分享。嗯，是的是的，对的对的，可以的，很好，谢谢哈，谢谢你们的建议。好的，我们今天的分享差不多接近一个小时，看看大家还有谁有分享或者是提问的，我们可以在一起讨论。夏志老师，好，张小梅，哎，我来分享一下，我来，嗯，就是说分享一下我做了个陌生市场，陌生人怎么卖出去那个生命之泉的，嗯，因为我也是生命之泉的受益人，他在我身上呢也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就包括我的妇科炎症啊，什么，还有我的腰椎间盘突出啊，还有我的慢性咽炎，还有我的这个胃，还有我那个痛经，它是完完全全的把这些症状什么东西都全部都改善好了过后，我就对这个生命之泉呢就有一个强烈的那个，就是说感觉啊，它就是超越了市面上所有的那些保健品，不管什么产品啊，调理身体的产品，我就是心里面就是这种感觉啊。当我遇到那个陌生市场的时候，我做陌生市场的时候，我不知道遇到一个陌生人的时候。因为我第一次我没去跟他提这个产品，我第一次认识他的时候，我就跟他两个聊天，就聊去找他对方的那个需求点，因为我感觉那个就是跟我聊天过程当中，我感觉他也是在对身体也比较注重保养的，因为他是也很有钱的，
我知道他肯定是在吃其他的产品的，我就在屋子跟他聊聊聊，我说哎，看你这么会保那个的，我说你肯定也是在吃什么产品啊，还是在保你调节这么好，你要去保养一下自己身体啊。他就慢慢的就跟我聊天，就透露他在吃其他的产品。后来我就没跟他说，第一次也没跟他讲。后来慢慢的我就跟他讲，就跟进嘛，就像那个瑞丽那个我们的大家长说，那个瑞丽老师说的，他说做我们这个生命咨询就是脸皮厚，真的是要脸皮厚。如果我没有对这个产品有那个深刻的那个印象，就是说强烈的欲望，就是说我就是要把这个产品给你，我想他的其他产品，因为我心里面就这个想的就是我们这个产品比任何产品都好，反正就是我自己就是受益者，我一定就是要把这个产品分享给你。当你有那个强烈的想法的过后，你就会不停的去跟他讲，不停的讲，就是说讲的时候也是可能你不能说哎呀，就是好像就是讲到那个聊天的时候偶尔提一下嘛，但是人家有点那个不提了嘛，就不讲了嘛，就有话题转开了。但是我心里面就老是觉得我要去追那个人，我要去跟他聊天，我要去跟他两个就是那个嘛。如果是没有那个强烈的欲望的话，你就觉得哎呀，人家提了一下产品，哎，这个产品他肯定哎算了，他可能吃其他产品就不吃我们产品了。反正我就心里这样想，我就一直有这个欲望，我说我就是要把这个生命资源分享给你。你虽然是在吃之前的，我就一直不停问他，我说哎，要不这样子嘛，我说其他产品其实也很好什么的，我就跟他说嘛，说了很多。我说你先试一下我们这个，我说反正我这个在我这个身上啊，我说哇，以前我吃了很多的产品都没把我吃好，我就吃东西吃好了。我说你试一下嘛，我说你吃了好了你就吃，如果不好你还是吃你原来的产品。他就是在我的给我的感觉啊，就是在我老是这样子强调这样说的情况下，他就觉得哎，你老是这样说，算了，哎，这样说的，要不下次见了面你又要说这个事情啊。反正我就厚着脸皮就是这样子，和他说了好几次。后来就前天我就约他，我就问他，我说那个吃完了没有？因为他跟我说过嘛，他说可能还有一个月，我就算着时间嘛，我就跟他两个聊天，微信里面就想他什么时候跟我说的，什么时候吃完啊？我就差不多了，我就问他。他肯定就不好，因为他之前跟我说过，他说我差不多还吃一个月，我吃完了，我试一下你那个嘛，那我又去跟进他了嘛。然后他就说吃完了，我说刚好你吃完了，我说你试一下我们这个试试看，我说你先拿个三瓶去啊，我说你吃了过后好的话你就继续吃，因为他跟我透露一下，他说他睡眠不好，他吃那个产品也价格也不便宜的，他就是没他睡眠给他改善好，因为我知道我们这个生命之前对睡眠改善是特别的好啊。我就抓住他这个需求点嘛，我说哦，这个对睡眠特别特别的好，我就讲了我的身边的一些例子嘛，那谁吃了什么的，他说那我试试看，那他就我就给他拿了三瓶去，他现在就前天就开始吃上了，刚好他脸上也瘦了点酸，当时他就是那个额头就不知道你碰了一下，他还没拿产品拿去的时候我就给他抹了一下，可能他又体验到了我们这个产品，可是我们这个消炎效果是特别好的，因为我自身就是外用这个产品过后，我被我吸引了过后我才来做这个生意的嘛。那我就给他抹了一下嘛，这更就加深了就他对他这个产品那个好处嘛，因为他那个时他的额头都撞来过，有点红了，有点肿了嘛，我就赶紧跟他说给你抹一点，当时还觉得我这个人挺好的嘛，说哎呀你这么好，谢谢，我说没事的，我说我这个外用效果特别的好啊，我刚刚我说了的时候我那个语气，因为我们自身就是受益者嘛，就讲出来那种感觉，那种会你会去感染别人，我就讲得很那个的，我说哎呀好的不得了，我说从来就没遇到过这么好的个消炎效果，万有效果的啊！那我这样一说过，他一用上过，他就觉得哎，肯定这个产品好，他心里也会是这样去感悟的，他肯定就是感觉哎，是好，他也有那种想法，就是好像被我这种语气嘛，这种说的这个事情嘛，就感染了嘛，哥。然后当时他抹了过后没多久啊，他说半个小时，我就马上赶紧就我从包里面拿出来，我说这里你先拿产品去吃着啊，我说这个对你睡眠改善是特别的好，我说你睡眠睡觉睡得不好的话你第二天精神都没有，是的，就这样子我马上就把他给了他过后我就不讲话题就不讲了，我就那就聊这聊那就聊，后来就分开了，后来他就走之前说哎我把钱转给你，我说好就这样子，后来我就是他拿去的时候晚上我就跟他说，因为我是晚上给他什么，我说你现在睡前的时候都可以吃一点，你今天不吃的话，我说你今天晚上不吃的话你就明天早上吃。我就觉得就是后来我在想这个问题啊，就是在想我们其实我们做生命之前，你说它简单也不简单，说它复杂不复杂，但是就是说我们把我们自己想就是说体会自己的感受分享给别人的时候那种感觉的话，就是我们就是要有那种强烈的这种欲望，你就是把它当成这个好东西，我就是要告诉你，因为我就觉得当我知道别人的身体在吃其他产品什么的，我就想尽办法我再去，我说我一定要去卖给你，一定要卖给你，你就是要这种强烈的欲望，你有那个欲望的话你就会去做，如果你单单的是这样子哎，管他的哎，你看哎，他在吃别的产品不吃了，而不是我们这个肯定不会，就自己不要跟自己这样子去否定，你就是要说
他就是吃我们产品，我就让他吃我们产品，只要他吃上了我们这个产品，就不用多说太多话了，因为我们自己知道我们这个产品好，是我们生命自己特别的好，但是我们就是要想办法把它怎么卖出去，也不叫卖出去，叫分享出去啊，也叫，那我就分享到这里啊，但是老师我就说这么多。好，太好了，尚小梅确实是我们这个叫 passion 啊，你对这个产品的认知认可，最后的这个。这个对他产生的这种热爱啊，这种 passion， 我们叫 passion 是激情。当你的激情四射，你的眼睛里冒出来的这种光芒四射的一种热爱，对这个产品的认可和热爱爱的时候，对方是能感受得到的。如果你只是想卖给他，如果你只是想挣他的钱，人家也能体会得到。所以呢，我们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经常让大家呢尽量多的参加。听这个我们的 Zoom 会议，不管你是以什么形式，多去吸收参考和积累这一些案例之后，你再去给人分享的时候，你真的就感觉你是在救生艇上，人家是在水里头，在这个水里头要淹死的时候，你伸出手来让他上你的船，上岸来，那你是在救他。如果他拒绝让你救，那当然 你也不会受到伤害，你也不会说哎呦这个人怎么会这么看我啊，他怎么觉得我是传销啊，他怎么知道，这些你都抛到脑后去了。你的使命就是去拯救这一个人，不管从身体健康还是财务方面，还是生活方式方面，还是各哪方面，你的这种信心，你给人的感染力是完全不一样的，他出来的效果就不一样了。所以呢，如果我们躲躲闪闪就那样的话，你是很难做到这一点，人家也能体会得到。所以我们说话的分量在你的信心的这个根基上面，那你才能说出这个效果。所以尚小梅这个分享的是我们大家都值得参考的，你长期积累的这种对这个产品的信心是你打市场的最重要的武器。好，谢谢尚小梅分享。这个有这个激情哈、啊，我分享一下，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其实我们现在有一个内蒙的会员，他挺有意思，就我根本就不认识他，网友，但是呢，我也没拿他当回事，只是他也不是经常回我的话，但是呢，有一天他突然给我打了个电话，哎呀，他说你这个东西。是很让我动心呢，怎么怎么样？他说：“我告诉你，我对这个健康品我是特别热衷的。他说我没什么钱，我攒点钱我就要吃这些东西。那个他不光是吃我们的产品，他什么都吃。然后他说我说那你吃了多少？他说我吃这就我都吃了20年了。然后我说你吃20年？他说哎呀，他说我对这个东西。”就是我就是忍不住的，就是有些这个产品我都要了解，然后他说我现在，他说我一直都赚不到钱，他说我现在在找一个品牌，就让我能够吃，而且还能赚钱的，有机会能赚钱，别人能接受，而且我还能赚到钱这么一个产品。他说我觉得你这个产品可以，然后他这个人的对这个。热情到什么程度哈？我给你们说一下他怎么讲的。他说我去坐高铁，坐火车。他说我上火车之后，大家坐在那儿，我站在那儿，我往那个座位上一看，我就看每一个人的脸，我都能看，那都很有经验，我一眼就能看出来谁用谁不用。所以他说我就坐在那个，就如果我就跟那个。我一看我就知道他保养的人，注重保养的人。他说我就开始跟他聊了。他说我一般都不会说什么，我就会就没有说开头啊，还有引子。他说不是，我直接就会问他，哎，你用什么牌子的产品呢？怎么怎么地？他们肯定有牌子，肯定用的。然后我们就开始聊，哎，这个牌子怎么样？那个牌子怎么样？他说我现在呢也成熟了。他说我们这个地方是个3-4线的城市。说了谁都不信，那都觉得我神经病，白花钱。他说，但是现在20年过去了，人们不信也得信了。为什么呢？他说，我也是将近60岁的人，
我的朋友同学也都是差不多的年纪，但是所有的人看见我都是觉得你就是四十多岁的人，看见他们就是六十多岁的人，差二十岁，差十几二十岁。他说这种区别哈、啊、是没有人能否认的。所以而且现在他们陆续的各种毛病都出来了，然后他们就来问了，哎呀你到底你吃了啥呀，你怎么不这高那高啊，怎么的，你怎么看见你怎么老这么年轻啊。他说我觉得我现在就是成熟，我就是觉得这个时候也到了，我要找一个我这个周围的人能够享用得起而且能帮上人家我还能赚点钱的这个品牌，而不是像以前我有的时候也向别人介绍，然后我就是吃东西呢便宜一点，那个就是这样，我的那个基本上赚不到钱的，就是这么。所以我就讲这个热情哈、啊，能到这种程度，他就是见了一个陌生人，他能看出来谁用什么，肯定用了什么品牌的东西，他马上他就会问他，哎，你用什么牌子？然后两个人就开始就聊起来了，就是这个样子的。所以跟那个，所以人跟人，这个世界上，佛家也讲叫一花一世界哈，一树一菩提。啥叫一花一世界？就两个人坐在一条板凳上，可能是生活在不同世界的人。所以他呢，就是倾向于去找跟他生活在一个世界的人，能有共同话题。但是你跟也比较艰难的有些人他是完全拒绝这个东西，这个的是另外一种人，反正是时间久了大家都会有经验的。嗯，赛哲老师我讲完了。好的啊，我们这些的 这些都是可以说是经验之谈啊。我们这个产品呢给我们的信心呢，就是让我们能够在啊无论在什么情况下我们都啊毫无愧言的这样一个心态去面对任何一个品牌任何一个产品啊。因为我们是用超低的超实惠的这种竞争优势的价格和产品的品位产品的本身的价值来跟市面上任何一个产品啊进行啊对垒，所以我们的优势是非常明显的。那么所以大家无论别人在用什么产品，我们都可以毫无愧色的去讲我们这个产品就是最好的啊，最便宜的最好的啊。当然这个便宜本身呢不是一定是就是说，因为有的人他有钱他不一定在乎你便宜，但是呢啊这个又便宜又好，这个性价比这么高，那么这种情况它的优势就是无论什么人啊都会有吸引力。所以大家在这个方面我们有这么一个，我经常是讲金刚钻，我们有这个金刚钻，我们能揽来很多的瓷器活。所以大家在这个方面呢，就是啊，有这样一个就像我们的重炮武器在手上一样的，那我们打市场打天下一定是有一个坚强的后盾做我们的支撑。所以我们在平常的分享，大家只要是有这个勇气有这个信心和决心，那我们一定会打开一片市场，甚至啊，给你也可以带来更多的健康和财富。好的，时间留给大家，现在时间当然在慢慢流逝啊，有分享的可以抓紧时间。如果今天没有更多的分享呢，我们时间一个多小时了。今天是产品专题，我们一直在讲产品，所以如果是没有呢，我们可以叫什么偃旗息鼓啊，可以打道回府，大家可以早点休息。好的，那我们今天的时间就到这里。那我们礼拜四是我们有培训或者是 OPP， 那么礼拜五呢是广东话的一个分享会，所以呢也欢迎大家积极的参加。这个周末的周六呢是我们的市场情况报告，也有表彰会。所以欢迎大家到时参加。好的，谢谢每一位。
欢迎大家继续支持和参加。大家晚安，早安。好，谢谢，谢谢大家。好，拜拜。好，谢谢。嗯。